第31章，接受者。什么？福尔斯摸了下耳垂，怀疑自己听错了。美丽、天真、好奇、懵懂的奥黛丽小姐竟然会给出刺杀类任务，而且目标还是北大陆强国英蒂斯的大使。修对此比较迟钝，犹豫着回答道：“我们的实力不足以完成这个任务，他最先衡量的是任务的难度。”奥黛丽忽略了福尔斯的问题，让他们自己去想象理由，酒窝浅浅的说道：“我不是让你们自己接受委托，而是希望你们去找有能力完成的非凡者。比如 A 先生，我会为此支付4000金镑的报酬。当然，这只是我初步的报价，具体还可以商量。如果事情最后能够成功，我将给你们500镑费用，即使失败，也有200镑，因为你们承担了风险。他累积的还未投资出去的年金余额加剩下的赏金，有13000镑的样子。但一下动用太多的话，肯定会引来霍尔伯爵的关注，甚至巴伐特银行也会做一定的调查。经过计算，他认为5000镑是临界点，最好不要超过4000金镑。修听到了自己粗重的呼吸声，但他很快就变得沮丧。他很清楚自己不可能接得下这个任务，仅仅只是用我们的名义去请别的非凡者并保密，就有500镑的报酬。奥黛丽小姐是我见过最慷慨、最大方、最美丽的姑娘。修迅速回到了现实。福尔斯心动之余，则是满脑子的疑惑：奥黛丽小姐为什么要委托这样的任务？贵族圈子的倾轧，预谋挑起战争的前奏，以霍尔伯爵为代表的某些大人物希望局势变得混乱。两人通过约定的渠道，很快联络上了 A 先生。于下午3点，罕见的阳光穿透雾气，照亮了整个贝克兰德时，来到之前参加聚会的那栋房屋，看见了戴着兜帽、翘腿而坐，却给人居高临下感的 A 先生。你们说找我有重要的事情？A 先生的目光在2位女士身上来回移动。听说有的女性非凡者用身体从 A 先生那里换到了魔药材料，他真是一个恶心的变态啊！福尔斯嘴角微勾的笑道：“有一笔大买卖，不知道您感不感兴趣？” A 先生扫过修的脸蛋，低笑一声道：“说吧，让我听一听是什么大买卖。”忍住拔出3棱刺的冲动，修用仲裁人的口吻道：“刺杀英蒂斯驻王国大使贝克朗让马丹。” A 先生顿时陷入了沉默，但由于表情被兜帽阴影遮住，修和福尔斯无法猜测他在想些什么。过了一阵，他缓慢的后靠，沉声说道：“所以报酬是什么？4000金镑。另外，我们会提供相应的情报，比如贝克朗大使是猎人途径的序列6阴谋家，有位可能是序列5的助手，比如他的弱点是美色。”修杰利让 A 先生觉得这个任务有希望完成。A 先生低笑道：“我可以接这个任务，但报酬必须提高。第一种选择，无案者、灾难主祭、预言家或者操纵师的魔药配方，当然，他们的价值都高于这个任务，不需要完整，有部分就行。第二种选择，10000金镑。呵，这是飓风中将麒麟格斯的悬赏金额。贝克朗的实力肯定比不上他，但有厉害的助手，而且相信我，他身上绝对有神奇物品。合理的价格，但也是夸张的价格。”修和福尔斯对视一眼道：“我们回去商量一下，明天这个时候在这里给你答复，可以？” A 先生做出送客的手势。被侍者带出房屋后，福尔斯疑惑的低语道：“那些都是高序列的配方。坦白的讲，我很奇怪，我以为 A 先生只会要配方或者魔药材料，钱对他来说应该不是必需品。”修侧头望了好友一眼。你要知道 A 先生肯定有不少手下，他们需要房屋睡觉，需要填饱肚子，购买衣物，发泄欲望，这些都必须用金钱换取。而且对某些破落的贵族来说，只要有金镑，什么不能买。没有手下的 A 先生虽然会同样可怕，但他的消息将非常闭塞，这是东区那些小黑帮都知道的事情。福尔斯皱了下脸庞道：“修，你也不是那么笨吧？”傍晚时分，两人在预定的地方见到了那条熟悉的金毛大狗，将 A 先生的答复转交给了奥黛丽。奥黛丽看完纸条，不仅没有为难，反倒长长的松了口气。能用10000金镑就解决大事的事情，对他来说简直太美好了。我这边暂时只能动用5000镑，还得给修和福尔斯500镑的报酬。先向格莱林特借6000镑，不，8000镑，我的日常开销不能暴露问题。然后分4到5个月归还他，利息1000镑。到新年前，我都会相当拮据，每个月只能用1000镑。奥黛丽迅速做出决定，然后烧掉了原本的纸条，
用新的纸张书写道。第二种选择，预付2000镑，等任务完成，再给予剩下8000镑。明斯克街15号，克莱恩在下午茶时间再次见到了玛丽盖尔。他主动通过斯塔林萨莫尔太太约了对方。玛丽女士，经过跟踪，我发现你的丈夫去了克拉格俱乐部。因为我不是他们的会员，所以无法进入，但据我观察，在你丈夫离开后半个小时，只有一位年轻的小姐出来，她叫做艾丽卡泰勒，住在希尔斯顿区新年路126号，曾经在考伊姆公司工作过一段时间，目前依旧是失业状态。我有拍下她离开克拉格俱乐部的照片，失业还能住在希尔斯顿区。斯塔林冷笑了一声。玛丽表情阴郁的默然了几秒道，你必须弄到他们亲密的实质证据。是克拉格俱乐部，对吧？我会找2位会员引荐你入会，但你的资料必须填知名大侦探，不让人带你进去，是时间上很可能凑不到。好，克莱恩犹豫了下，还是问了出口，会费由谁来交？最初的会费我负责，这是对你效率的答谢。之后如果你希望留在俱乐部内，那每年的年费由你自己承担，大概是15镑。玛丽的眼睛内仿佛有火焰在燃烧。年费15镑，那最初的会费至少50镑。高端俱乐部啊，玛丽女士，你真是太慷慨了。克莱恩当即点头道，我会尽快把证据给你。用过晚餐，克莱恩再次出门，继续前往贝克兰德桥区域的勇敢者酒吧。这一是为了在军方特殊部门和暗中的警察面前表现自己的惶恐与无助，似乎什么自救的办法都想要尝试一下。二是欺骗大师手下那位占卜家途径的中序列者。涉及灰雾的事情，克莱恩相信那位先生或者女士肯定占卜不出来，包括自己的死而复生和过去往事，包括那枚借助真实造物主制作成功的污秽之语符咒，这是绝对可以影响到对方的强力物品。克莱恩必须让自己保持没有安全感，疯狂抓着各种稻草的状态，以此误导对方，提高胜算。深黑的天色里，克莱恩进入了酒吧，他还未来得及去要一杯啤酒，就看见卡斯帕斯这个酒糟鼻老头抱胸站在狗抓老鼠的竞技台前。刚好马里奇找你。卡斯帕斯瞄到克莱恩，立刻一瘸一拐的挤了过来。马里奇找我？克莱恩愕然反问道。他下意识摸了摸衣兜内的阿兹克铜哨，考虑该以什么借口婉拒，或者说用自身灵性包裹住铜哨，就不会引起活尸的异变。阿兹克先生以前不是没去过墓园，也没见有尸体袭击他。克莱恩的精神豁然紧绷，还没等他想好借口，就看见脸色苍白、眼睛仿佛藏着恶意的马里奇从另外一边过来，身旁没有簇拥活尸。他的活尸呢？克莱恩半是疑惑半是松了口气的想到。马里奇指了指纸牌室，当先走了过去。克莱恩远远眺望，见里面没有活尸，才跟着入内。有什么事情吗？克莱恩抢先问道。白衬衣黑马甲的马里奇一屁股坐到牌桌上，盯着克莱恩的眼睛道，你那个委托还有效吗？啊！克莱恩一下没能反应过来，我有位朋友最近缺钱，愿意接受这个委托，他比我强大，应该能保护到你。不过他只保护你3天，代价是1000镑。马里奇低沉含糊的说道。为什么在我有了污秽之语后才出现愿意接受委托的非凡者？不过这样也好，更加能迷惑大使那边的非凡者，等他费尽心思击败了马里奇的朋友，我成功的概率将变得极高。唯一的问题是，怎么确定马里奇的朋友可靠？去灰雾之上占卜一下。克莱恩沉吟一阵道，给我时间考虑和筹集资金，这不是一个小数目。还有，保护我最好隐蔽，不能让人知道。至于是哪3天保护，也由我决定，肯定在这2周内。当然，占卜家绝对能察觉。克莱恩默默补了一句。至于钱的问题，他最初就已经考虑过了。如果变卖莫尔索的非凡特性还不够，那就向正义小姐要。反正他早就做好了铺垫，罗塞尔日记里也还有不少知识可以贩卖。当然，如果价格实在无法承受，那就只能算了。现在嘛，虽然莫尔索的非凡特性变成了污秽之语符咒，但正义小姐还在，还欠价值序列8奇光人配方的钱，还欠密修会的情报，两者综合1000镑足够了。第32章确认。明斯克街15号，回到家中的克莱恩没急于去灰雾之上占卜，装作什么事情都没发生的看着报纸。这个过程中，他听到了虚幻层叠的祈求声，并隐约辨认出这来自女士。
经受过真实造物主一语的摧残后，我在这方面的能力似乎提升了一点。克莱恩若有所思地翻动报纸，稳稳地半坐半躺于安乐椅上，没有动弹。直到怀表的指针靠近10点，他才放下手中的事物，去2楼盥洗室清理了自己。进入卧室，拉拢窗帘，克莱恩熟练地来到灰雾之上，看见象征正义的那颗深红星辰在不断膨胀和收缩，并带起一声声祈求的回荡。克莱恩蔓延出灵性，接触而去，眼前当即浮现身穿浅白色丝绸睡裙的正义小姐，她的形象依旧很模糊，似乎正靠躺于床上。诵念完尊名，奥黛丽切入主题。贝克朗大使是猎人途径序列6的阴谋家，有疑似序列5的助手。我拿到详细情报后，找人询问了 A 先生，他同意接手刺杀贝克朗大使的任务，但条件是1万金镑，或者无案者、灾难主机、预言家和操纵师其中之一的魔药配方。这不需要完整，有一部分就行我选择了前者，预付2000镑。尊敬的愚者先生，我的决定正确吗？1万金镑。克莱恩嘴角动了一下，旋即强迫自己将思路转到别的方向。序列5的助手应该就是那位占卜家途径的潜入者吧？先当作是，料敌从宽。A 先生是否有那个能力？会不会拿钱不办事？灾难主机、预言家、操纵师与无案者并列，应该都属于序列4，这是高序列的门槛。A 先生很大可能是极光会22位神使之一，能被派驻贝克兰德这万都之都，说明他的地位仅次于最高层的5位圣者，是神使里的佼佼者。极光会掌握着密契人途径，这是直接靠近真实造物主的道路。作为神使，他大概率是这个序列链条上的非凡者。基于贝克兰德的地位，可以初步判断他有序列5。他是牧羊人，当然也可能是低一点的蔷薇主教，但在别的方面，比如头脑上更加出众。必须提醒正义小姐，不能和 A 先生过多接触。密契人途径的非凡者不是已经表现出异常的疯子，就是隐藏得很深的疯子，几乎没有例外。这条途径的序列8倾听者可是经常会听到真实造物主声音的。也只有疯子才会大胆地接刺杀英蒂斯大使的任务，有那个勇气去完成。我这里有部分无案者魔药配方以及相应的进阶仪式，这可以让正义小姐节省1万金镑。A 先生为什么只要无案者、灾难主机、预言家和操纵师的配方？这是可以和密契人途径在高序列互换的道路，有点多啊，这么一算有5条了。无案者是永恒烈阳的，灾难主机听名字像是风暴之主或者黑夜女神的。我之前判断永恒烈阳、风暴之主、知识与智慧之神各自的途径属于相近序列，所以他们互相敌视。这么看来，灾难主机属于风暴之主，是水手途径的序列4，预言家则是知识与智慧之神的，操纵师又是哪条途径的？他们竟然都可以和真实造物主对应的序列互换，这就有点意思了。不能把无案者的配方给 A 先生，部分也不行。极光会的成员都是那种随时在找机会报复世界、危害公共安全的疯子，战略性事务不能交易给他们。这不仅是底线的问题，还涉及本身安全。极光会那帮疯子一旦时机成熟，是真可能献祭整座城市的。就让正义小姐花那1万镑吧，这里面有她预定要分给我卷者的报酬，其余的我能以知识补偿她。克莱恩伸手捏了下自己的脸颊，他暂时没回应正义，而是去献出纸笔，准备占卜。马里奇口中的那位朋友，克莱恩完全没有了解，只能从代词他判断是女性，要想直接占卜对方是否可靠，失败是不可避免的结果。但是克莱恩可以间接占卜，以本身安危间接占卜，这样成功率会高很多。至于是否会受到干扰，结果的准确性有多高，因为有灰雾的阻隔，他一点也不担心。斟酌了10几秒，克莱恩落笔写道：我聘请马里奇那位朋友做3天保镖有风险，放好钢笔，解下灵摆。克莱恩收敛精神，迅速做了占卜。等到他睁开眼睛，便看见黄水晶吊坠在顺时针转动，不过幅度很小，速度很慢，有一定的风险，但相当低，可靠。克莱恩轻轻颔首，改为占卜 A 先生。同样的，他和 A 先生没有直接接触，所有的了解都基于转述和推断，想确认他是否有能力，是否愿意遵守承诺，是很难得到答案的，只能从另外的方面入手。间接占卜，作为算得上出色的占卜家，克莱恩很快确定了方向，那就是占卜贝克朗大使。这位大使与他有相当多的牵扯，
对应的情报更是较为详细，就连对方卷入了什么事情，克莱恩也很是了解，作为占卜目标是没有问题的。思考了一阵，克莱恩写道：贝克朗让马丹会受到来自 A 先生的致命威胁，这个把握不大的占卜里，他尽量模糊了语句，没预设确定的结果，免得失败。这一次，克莱恩见灵摆依旧做顺时针转动，但速度变快，幅度变大，说明 A 先生会去完成任务，并且有不小的成功可能。克莱恩缓缓吐了口气，开始回应正义小姐的祈求。可以，你的决定没有问题，绝对不要自己出面。我那位卷者希望得到1000磅的活动经费，还是之前的方式，最好明天能完成，这将抵消掉奇光人的配方，你也不需要再去搜集密修会的情报了。不过，如果你能额外获得相应的消息，我会与你交易。知道那位潜入者是占卜家途径的非凡者后，克莱恩对密修会有关情报的需求就不那么迫切了。他原本是想要比1000磅更多的金钱，但考虑到正义小姐得为刺杀大使的事情支付1万磅，经济状况肯定将变得捉襟见肘，于是只能给出底线。做完这一切，克莱恩没多逗留，当即返回了现实世界。奥黛丽正拿着一本乐谱，轻哼着旋律，窗外红月若隐若现。忽然，他眼前冒出浓浓的灰雾，有一道人影高踞于古老的椅子上，俯视着下方，低沉开口。听完愚者先生的回应，奥黛丽顿时松了口气，不再那么忐忑。1000磅，我在愚者先生那里的债务接近还清了，感觉一下轻松了好多。奥黛丽将乐谱靠于胸口，酒窝浅现的想着，虽然他之后很长一段时间内的零花钱只有每月1000磅，非常窘迫，但咬咬牙，几个1000磅出来还是没问题的。向格莱林特多借一点，分期数多一些。奥黛丽在这方面有着不错的家教，毕竟他的父亲是幕后的大银行家。周四中午时分，克莱恩又听见了虚幻的祈求声，经确认，正义小姐已经将钱存入了那个不记名账户，而贝克兰德范围内的银行对账和清算当天就能完成，也就是说，克莱恩从周五开始可以在贝克兰德银行于市区的每一个分理处取出那笔现金。用过午餐，克莱恩又一次见到了玛丽盖尔，他带着他来到克拉格俱乐部的外面，2位会员正等待在那里，一位是知名外科医生艾伦克瑞斯，一位是贵族的马术教师塔利姆杜蒙特。彼此问好后，戴着金边眼镜，个子瘦高，较为冷淡的医生艾伦当先进入俱乐部，而留着棕色短卷发的马术教师塔利姆则边走边笑道：如果不是玛丽提到你，我都不知道贝克兰德多了一位出色的侦探。以后如果有什么事情需要委托，我会找你的。那我提前在这里感谢你。克莱恩笑着回应道。根据玛丽在车上的介绍，他知道塔利姆原本是贵族子弟，祖上有子爵的爵位，可惜的是他的家产都被祖父给挥霍光了，为此他的父亲有近10个兄弟，以及超过6个的姐妹，而作为土地贵族，当拥有的土地降到标准线以下后，世袭的爵位是会被降低的，不过也得看国王的心情。塔利姆无法像别的贵族子弟那样在成年后得到一笔数额不菲的钱经商，也由于祖父的名声，没有渠道进入政府做雇员，或者去别的贵族家庭担任管家，只能发挥特长，成为不少贵族在马术上的教师，收入还算丰厚，每年有400磅上下。哎，离婚真是一件让人贫穷的事情。塔利姆不知是在暗指玛丽盖尔的事情，还是想到了他那位更像英蒂斯人的祖父。克莱恩没法接话，只能跟着对方进入克拉格俱乐部，看到了一个宽敞明亮的大厅。第33章，奇怪的预兆。艾伦和塔利姆各自填写了推荐表格后，就离开了克拉格俱乐部。今天不是周末，他们一个下午还有2台手术，一个得去教导康纳德子爵的小儿子马术，务求刚成年的对方在下半年的贝克兰德社交季里不会因此而丢脸。克莱恩看着穿红马甲的男仆和一群美丽的侍女来来回回了好几趟，终于等到了属于自己的会员证明和一枚铭刻着白双星座符号的徽章。入会费50磅，今年还剩3个半月，年费4磅。穿红马甲的男仆将那2件东西推到了克莱恩的面前。克莱恩拿出玛丽盖尔给的57磅现金，数了54磅给对方。会费和年费之外的金额是玛丽给予的第一笔报酬。他对克莱恩很快就弄清楚多拉格盖尔的情妇是谁，并拍下了照片，非常满意。50磅的会费，玛丽夫人真是一位慷慨的女士啊。克莱恩边看着男仆和侍女验证钞票的真伪，确认具体的数目，
边想着斯塔林萨莫尔私下里的介绍。玛丽的父亲是考伊姆公司的联合创始人，占据20%的股份。原本这只是一家小公司，勉强能赚一点钱，但随着贝克兰德的污染状况加剧，无烟煤和木炭的需求变多，考伊姆公司迅速膨胀壮大，成为了首都地区该行业内能排进前10的大公司。玛丽的身家随之暴涨，唯一的问题是，她嫁给多拉格盖尔纳会，公司还处在没什么名气的阶段。他的父亲将股份作为嫁妆时并没有太在意，没有进行财产赠与保护，而是采用了当前更流行的遗嘱回赠方式。前者是指嫁妆作为独立的、分离的女方财产存在，所有权不属于男方，就连使用权也得看女方的心情，而后者是将嫁妆归属于整个家庭。但男方必须立下有效的遗嘱，承诺在自己先于伴侣死亡后，分割遗留的财产时，优先支付妻子等于2到4倍嫁妆的权益，之后再按正常的继承法进行，这能有效保证遗孀的生活。如果玛丽在没有拿到多拉格背叛婚姻的证据前就起诉离婚，那考伊姆公司的股份将由双方平分。克莱恩记得当时斯塔林很是艳羡的说道，仅是这笔股份，目前的价值就接近2万金镑，再加上其他的一些财产，玛丽是真正富有的女士，一旦离婚，绝对将成为贝克兰德众多男子追求的对象。其中甚至会包括某些贵族，这笔钱仅仅够正义小姐刺杀贝克朗大使2次。克莱恩忽地联想开来，看到红马甲男仆和容貌不差的侍女对自己行了一礼。莫里亚蒂先生，欢迎您加入克拉格俱乐部。听到这句话，克莱恩才拿起了面前的会员证明和白双徽章。前者是由弹性很好的硬纸制成，仿佛一张卡片，上面写着克莱恩的姓名和入会的日期。按上食指的印记后，这张会员证明就正式可以使用了。后者是克拉格俱乐部的独特徽章，因本身成立于11月初而得名，对应着白双星座，正面是象征符号和192这个数字，后面则有夏洛克·莫里亚蒂的铭文。俱乐部现在有192位会员。克莱恩随口问了一句。是的，我们俱乐部不接受无推荐的人。红马甲男仆笑容满面的介绍道。1楼有自助餐厅、酒吧、图书馆、壁球室、会议厅、纸牌房，您都可以免费使用，食物和酒水也能免费品尝。2楼有16个休息室，2个小会议厅，同样免费，只要有空余就能使用。容貌不错的女仆指着后方道，草坪上有2个网球场，完全免费，地下有2个射击练习场，您只需按照器材租赁的价格支付。如果您对简单的自助餐不满意，可以自行点餐，我们有专属的厨师，您只用支付材料费用，包吃包住包玩。不愧是高端俱乐部，克莱恩在心里由衷的感谢了玛丽太太一句。他温和笑道，你们派一个人领我转一转，熟悉下环境，然后给我一间休息室午睡。好的。红马甲男仆做出请的手势。熟悉了克拉格俱乐部的环境后，克莱恩进入休息室，仔细研究了这里的格局，发现接近于后世的酒店房间，据说是因蒂斯风格。得考虑下明天怎么弄多拉古婚外情证据的事情，那照相机的闪光简直无法掩饰啊！也就是说，只有一张照片的机会，而且这么弄肯定会被驱逐出俱乐部的，得考虑个稳妥的办法。等下去翻报纸，争取能从新闻里判断出伊恩事件的进展，从而确定该保护哪3天。克莱恩来回踱步，陷入思考。就在这时，他忽然心悸，整个人一下变得紧绷。这是小丑的预感，但脑海里什么画面都没有啊！克莱恩只觉四周的空气变得沉凝，有暴风雨在酝酿。很快，这种感觉消失不见，像是什么都没有发生一样。难道是有危险即将来临？可是我之前被莫尔所袭击时，没出现类似的状况啊！克莱恩疑惑不解地掏出枚硬币，占卜自己最近几天是否将遭遇袭击。答案是否定。想了几秒，克莱恩拉拢窗帘，装作午睡，逆走4步，进入了灰雾之上。他坐了下来，考虑许久，低声默念道：最近几天我将有极大的危险。反复诵念里，他再次弹出硬币，看见那黄铜色泽的事物翻滚着落下，落到了他摊开的掌心。这一次，国王头向朝上，这表示肯定，我刚才的反应真的是危险即将来临的预兆。克莱恩微眯眼睛，向后靠住椅背。他对这件事情相当不解，无论占卜家还是小丑，之前从未表现出类似的能力，即使可以预知危险，
也是因为目标就在面前，就在旁边。我附近什么人都没有。从我的占卜结果被干扰、被误导来看，这件事情肯定涉及较高的序列者，很大可能是贝克朗的助手。结果反倒激发了我的预知，这不科学，这不神秘学，这里面肯定还藏着别的什么因素，只是我目前还无法弄清楚。克莱恩环顾四周，只见灰雾无垠，深红静谧，宫殿亘古不变般屹立。他收敛住疑惑，暂时不再去考虑为什么，将注意力集中到了行将发生的袭击上。又占卜了好几次，克莱恩发现自己只能确认最近几天会有极大危险，无法缩短到3天内、2天内或者5个小时内，也就是说，他只能得到较为模糊的启示。而梦境占卜里，他看见了伊恩，穿着老旧大衣的伊恩，他立在街道上，背后是典雅的煤气路灯和模糊的红月，除了这幅画面，什么也没有。这究竟该怎么解读呢？克莱恩想了一阵，只能认为这是危险的前奏。他没再耽搁，立刻返回现实世界，离开克拉格俱乐部，赶到附近的贝克兰德银行希尔斯顿区分行，取出了账户里剩下的那100金镑，正义给的1000镑还未通过清算和对账，相应的信息还没有发下来，账户情况未能同步。理论上来说，这有个漏洞，那就是克莱恩可以取了100镑后，换家分行再取，抓账户不同步的时间差。但这仅仅是理论上，为了规避类似的行为，各家银行对不记名账户有不少规定。一是加强同城间类似消息的传递，二是限制单次取款的额度，最高不超过500镑。三是上次取款记录不在本地的，必须拍电报询问。克莱恩今天就遇到了第3种情况。收好钞票，他乘坐马车来到贝克兰德桥区域，进入了勇敢者酒吧。在卡斯帕斯的引领下，他看见了坐在纸牌室内的马里奇，对方身边依然空空荡荡，没有活尸簇拥。克莱恩收起用灵性包裹阿兹克铜哨的想法，将100镑钞票拍到了桌子上，对脸色苍白的马里奇道：我同意交易，我会预付100镑，之后每保护我1天，我再支付300镑，保护从现在开始。马里奇的目光越过了他，看向他的后面，微微点头道：好的，他答应了。克莱恩愕然回望，只看见了门板，看见了空气。他悄无声息开启了灵视，可依旧什么都没有发现。马里奇将那100镑收入口袋，默然说道：你可以回去了，他已经开始保护你了。以隐蔽的方式，如果我没有提前占卜过，肯定以为你们是骗子。克莱恩左右环顾一圈，做出咬牙离开的模样。一路之上，他时而开启灵视，时而关闭灵视，不断的观察车窗之外，但还是没能找到他所谓的保镖。回到明斯克街15号，克莱恩关上房门，进入盥洗室，拧开水龙头，清洗双手。哗啦啦的声音消失，他甩了下水滴，用毛巾擦着手掌，并抬头望向洗漱镜，审视自己现在的样子。就在这时，他看见镜中的自己忽然晃荡，变化成了一个穿着黑色宫廷长裙的女子。这女子头发淡金，眼眸蔚蓝，容貌相当精致，但脸色异常苍白。她戴着顶小巧的黑色软帽，提起裙摆，微欠身体，对克莱恩行了一礼。克莱恩没有掩饰自己的惊讶，故意倒退了几步，抵住了墙壁。他刚才已经醒悟，这可能是他用1000镑雇来的保镖。镜中的画面迅速暗淡，克莱恩又看见了自己，一切恢复了正常。第34章，事情的原委。镜中人影清晰，却再不见刚才那位身穿黑色宫廷长裙的女子，她似乎从未出现过。克莱恩悄然开启了灵视，却什么都没有找到。我不会请了个女鬼当保镖吧？这比女鬼还诡异，至少灵视是可以看见鬼魂的。克莱恩若有所思地摸了下衣兜里的阿兹克铜哨，只觉阴凉和冰冷依旧，没有额外的变化。未受铜哨的影响，看来不是死灵类的家伙。不过也不能肯定，当初铜哨跟着我下葬，可周围一圈的死者都没出现异常，因为埋葬在墓园的都是经受过牧师和主教安魂的。他到底什么时候起作用，什么时候不起作用？等大使的事情完结，如果我还活着，就去墓园做下试验，争取弄清楚范围和限制，不能总跟带个定时炸弹一样。克莱恩洗了把脸，转身走出了盥洗室。他刚在客厅拿上报纸，准备去起居室或者卧室翻看，忽然听到门铃被拉响，叮叮当当的声音里，克莱恩忽地绷紧精神，
异常戒备的穿上有各种材料的外套，向着门口行去。他清楚的记得，最近几天会有危险降临。站在门后等待了一下，克莱恩脑海内自然浮现出了外面的场景。天空红月若隐若现，街道两侧的典雅煤气路灯照亮着湿润的道路。身穿老旧大衣的男孩立在那里，鲜红眼眸深沉中带着些许迷茫。伊恩·赖特，他怎么出现了？这不是我梦境占卜里见到的画面吗？这是危险来袭的前兆。克莱恩拉开房门，警惕地向后退了2步。莫里亚蒂侦探伊恩摘下棕色圆顶帽，欠了欠身体道：“我是来向您说对不起的。很抱歉，让您卷入了这么危险的事件。”克莱恩微皱眉头道：“你最该做的是去警局。”伊恩环顾四周，略埋脑袋道：“我刚从军情9处出来啊。”这就是军方那个特殊部门的名称。克莱恩让开道路，指着客厅道：“也许我们可以聊一聊，我至少得知道我是因为什么事情才落到这么被动局面的。”他在心里叹息了一句。伊恩没有客气，跟着克莱恩进入客厅，坐到了上次那个位置。他正要开口，克莱恩突然补充道：“如果你想说的事情会让我陷入更大的危机，那就不用讲了。”“不会，一切都快结束了。”伊恩有着不符合年龄的沉稳。克莱恩松了口气，疑惑问道：“那么究竟发生了什么？”他话音未落，忽地看见客厅对面的凸度窗玻璃上浮现出一道人影，黑色宫廷长裙，淡金扎髻的长发，眼眸蔚蓝，容貌精致，脸色苍白，正是之前在洗漱镜里对克莱恩打招呼的那名女子。这名女子似乎找了张虚幻的高背椅坐下，左掌撑着右肘，右手托着脸颊，摆出没什么表情的倾听模样。克莱恩一时竟不知该做什么反应。这时，沉默了几秒的伊恩低声说道：“其实，泽瑞尔侦探是福萨克帝国的间谍，他收养了好几个流浪的孩子，教导他们搜集情报的技巧，这里面就包括我。原来是这样，我卷入的是一起间谍大案。”克莱恩一阵恍然，伊恩目视着茶几，继续说道：“我们有年龄的优势，常常不被别人注视，能搜集到很多有用的情报。2周前，我偶然发现了赫尔墨修因手稿的线索。”赫尔墨修因，克莱恩觉得这个姓氏有些耳熟。伊恩抬起头望着他，解释道：“图兰尼·冯·赫尔墨修因，罗塞尔大帝之后最伟大的科学家、数学家、机械学家，第2代差分机之父，原来是他。”克莱恩顿时记起了相关的介绍。这不仅是伟大的科学家，更是疯狂的科学家。他认为人类存在本质的缺陷，只能借助机器来得到最终真理。他酷爱吃糖，似乎将这作为了自身的能量来源。于研究第3代差分机的时候神秘失踪，是各国努力寻找的一位重要人物。他的手稿涉及第3代差分机的手稿。克莱恩试探着问道：“差分机是一种用于计算的机械装置，能有效提高科学研究和各种工程的效率。”在克莱恩看来，这是蒸汽时代的另类电脑，当然，目前只具备计算能力。伊恩摇头道：“我不清楚，我并没有实际看到，也许有一些相关的思路吧。”他顿了顿，再次说起事情的经过。我将这件事情汇报给了泽瑞尔侦探，他非常高兴，让我跟着那条线索调查下去。他则立刻向他的上司报告。我花费了一些时间，终于确定了手稿的下落，但我害怕危险，没有直接去偷，决定返回泽瑞尔侦探那里。之后就是我告诉过您的事情了。泽瑞尔侦探的家被人潜入，很多小机关没有复原。他也未回应我的联络请求，兹曼格党的人更是试图抓住我。通过您的帮助，我确认了泽瑞尔侦探的死亡，从他的尸体上拿走了一颗假牙。在我们分别之后，泽瑞尔侦探告诉过我，那颗假牙内侧铭刻有紧急联络他上司的方式，就连他自己都不知道的方式，只有意外发生才会取下。克莱恩轻轻颔首道：“所以你就拍了电报过去？”伊恩少见的闪过愕然道：“军情9处的人告诉您的？”“不，我一个朋友正好在白朗姆街看到你。”克莱恩随口编了个理由。伊恩沮丧点头道：“我通过电报和泽瑞尔侦探在贝克兰德的上司联络上了，并用密文约定了见面的时间、地点与方式，但很快我就被兹曼格党找到了。不，准确的说是英蒂斯的情报人员。这是军情9处的人告诉我的。幸运的是，军情9处的人及时赶到，双方陷入了混战，我趁机逃掉了。可是我今天下午和泽瑞尔侦探的上司见面的时候，再次遭遇了英蒂斯情报人员的埋伏，不幸被他们抓到。我很怕死，将知道的事情都告诉了他们，
然而他们并没有遵守承诺，依然要杀我。这个时候，军情九处终于找了过来，这种时候你才像个15、16岁的大男孩啊。克莱恩刚有感慨，突地从伊恩刚才的话语里想到了一个问题。之前发现泽瑞尔的尸体上还遗留有似乎很重要的物品，且被伊恩顺利拿走时，他只是认为对面的非凡者水平不高，实力不行，通灵的效果不好，未能得到很多有用的信息，从而出现错漏。可是确认大师手下有位占卜家途径的中序列者后，这件事情就变得非常奇怪了。强有力的通灵下，那颗假牙不可能没被发现，而尸体丢在那么偏僻难找的地方，也不像是预设的陷阱。再结合伊恩刚才的描述，答案呼之欲出。克莱恩点了下头道：你有没有想过，泽瑞尔的上司身边有背叛者，投靠了英蒂斯情报机关的背叛者，这就是泽瑞尔在得到手稿线索后暴露并死亡的原因，也是你们被埋伏的原因。正因为英蒂斯大使那边掌握着泽瑞尔上司的情况，所以才对假牙内侧铭刻的紧急联络方式不甚在意。泽瑞尔向上司的汇报，直接导致他出事。伊恩听得呆了一下，好半天才懊恼地握了握拳头，努力保持平静地说道：我竟然没有想到这点，您真是一位优秀的侦探。他悄然吐了口气，转而描述道：我也将手稿的下落告诉了军情九处，还有别的所有的事情，他们顺口提了您的遭遇。呵，他们竟然没有怀疑我撒谎，也没派人看管我，全部去抢夺手稿了。不过在那种压力下，没有人能够撒谎。说到这里，伊恩站了起来，深深鞠躬道：请允许我再说声抱歉，对不起，让您卷入了这种事情。其实你没必要替我隐瞒什么的。明白了前后原因的克莱恩笑笑道：不，这件事情上主要是我自己犯了错，才落到当前的处境。他刚才边听边根据伊恩的描述和这几天的反省，复盘了整件事情，确认自己犯了2个错。发现伊恩的事情水有点深，但依旧接下委托，这没有问题。当时只是感觉会涉及黑帮，顶多有1、2位阴影里不敢曝光的非凡者，而占卜缺乏足够信息，结果是失败。这在自身可以解决的范畴内，正常来说不会有什么麻烦，说不定还能趁机或被克兰德的非凡者接触上，找到泽瑞尔的尸体，确定水很深以后，考虑到本身的身份敏感，立刻果断退出，让伊恩自己处理后续，这更没有问题，相当谨慎的选择。我犯的错误之一是，莫尔索上门的时候没有果断认怂，抖出伊恩相关的事情，但当时只以为对面是黑帮，是黑帮背后的几位非凡者，谁知道会涉及英蒂斯大使这种人物。更没有想到的是，莫尔索既然那么忙，委托任务不成后，竟然没做威胁和恐吓，没走别的流程，直接上门杀人通灵，根本不给我反悔的机会，我的处境由此恶化。所以这不是一个太主观太严重的错误，真正导致我如此被动的一个错误，是最开始的一个小错误，以夏洛克·莫里亚蒂的名义租房和接受委托的时候没做伪装，这就导致非凡者身份暴露给大使后不敢逃跑，即使表现出惶恐和慌乱，让军情九处和警察部门认为我逃跑是顺理成章的事情后，也不敢逃跑，害怕大使找不到报复的对象，顺口对官方提一句。而根据我做职业者的经验，大部分执法人对不受控制的非凡者都抱有敌意，肯定不会因为序列低而忽视我，必然会展开调查，将由于涉及零级封印物并死而复生被女神教会的高序列强者追捕，这种事情不可能寄托于对方，突然遗忘或者没放到心上，必须提前做最坏的打算。要是等到大使那边采取了什么行动再应对，肯定已经来不及了。不管是刺杀还是找保镖买物品，都需要足够的时间。只有大使死掉，他的助手也跟着死掉，或者将注意力转移至调查大使死因上，我才能解决这个隐患。他的助手没有官方身份，不能和官方直接接触，为了小小一个序列9，最多序列8且不知所终的家伙，肯定不可能大费周折的举报。当然他死掉是最好的结果，那就没有隐患了，和找阿兹克先生帮忙重新被0到8分纳入视线，以及被高序列强者追捕相比，刺杀大使是相对最简单的选项。如果失败，只能承受这2个结果之一了。一切的一切都源于最开始的一个小疏忽。我只是想着到了个500多万人的大都市，没什么人认识自己的大都市，且避开了职业者，没必要天天都伪装，这反而容易会被人看出问题。结果为了这么一个小错误，最后要付出1万多金镑的代价，而且未必能解决。真像一个小丑啊，犯下一个错误，引起连锁反应，接着竭力挣扎，
努力平衡，以此取悦观众。这就是吃了没经验的亏。我2辈子加起来，这是第一次做逃亡犯。等这件事情彻底解决，再暴露非凡者的身份，就没那么危险了。他们只会以为我在最近找保镖的过程里得到了魔药，而不是怀疑我的来历问题。当然，之后得习惯戴眼镜、蓄胡须，让周围的人逐渐习惯我的新形象。等以后被问起我，只能想到这样的形象，想明白了整件事情。克莱恩笑得愈发明显，笑得伊恩感觉怪怪的。我该走了，我要消失一阵了，否则我很可能被投入监狱。伊恩戴上帽子，告辞离开。克莱恩没有阻止他，看着他消失在了绯红的月色里，而凸肚窗上那位女士不知什么时候已然隐去。第35章，等待的双方。双方都知道了赫尔墨修因手稿的下落，这件事情今晚就会出现结局，大师也就能抽得出手，有余力进行报复之类的行动了。这就是危险即将降临的原因。克莱恩大概明白了之前的占卜结果和莫名其妙的预兆。如果没有污秽之与符咒，没有1000磅3天的强力保镖，他现在多半会死皮赖脸去警局，去争气与机械之神教会的贝克兰德总部圣希尔兰教堂赞助，避开可能的袭击，等待大使被刺杀。至于刺杀行动能否成功，克莱恩也没有把握，反正他已经考虑过最差的结果，也有一定的预案。但如今既然有了双重的准备，他毫无疑问不会采取躲避的策略，依旧待在家里，装作什么都不知道。在他心里，甚至还期待着袭击者上门。序列9的猎人莫尔索被我杀死，再派人来，至少会是一个序列7，甚至可能序列6、序列5，或者堆数量。不管怎么样，只要解决了他们，我将获得配方，获得非凡特性，挽回一些损失。我会告诉我的保镖小姐，我运气不错，从买来的黑色耳朵那里得到好处，成为了非凡者。毕竟战斗激烈的话，我根本无法隐瞒这点，而且我说的几乎是真话，我确实从那个黑色耳朵处得到了不小的收益。克莱恩思索着接下来的事情，几乎本能的要在胸口画出绯红之月，愿女神庇佑。来的是那个占卜家途径的非凡者，他默默祈祷了一句。想到这里，他环视房间，想要寻找自己的保镖，担心对方听到了事情的原委后悄无声息的跑了。客厅餐厅内灯火温馨，照亮着茶几、沙发和椅子，除此之外没有他人。就在克莱恩渐渐忐忑起来时，他忽然看见客厅区域煤气灯的玻璃罩上浮现出一张脸孔，发色淡金，容貌精致，脸庞苍白。这位女士对自己的实力还是很有些自信吗？克莱恩的心灵一下安定，状似自语的低声说道：我也是非凡者，我通过卡斯帕斯参加聚会，购买了一件赌运气的物品，获得了一定的好处。当然，只是对我这种人而言的好处。他这2句话都是真话，无论面对什么方法，都经受得住考验。但这2句放在一起，就会让人以为那个好处让他成为了非凡者。煤气灯玻璃罩上呈现出的那张脸孔微微点头，迅速消失，没有别的什么反应。克莱恩外表看似未变，内心却悄然吐了口气。他回到沙发区域，没脱外套，拿起一份报纸，随手翻看了起来。过了一阵，叮叮当当的声音再次回荡，又有人拉响了门铃。谁？克莱恩的精神瞬间紧绷，双手插入衣兜，分别触碰到了塔罗牌和污秽之语符咒。他缓步走向大门处，借助小丑的能力，预感出了开门后将要看到的场景。绯红之月依旧若隐若现，典雅的煤气路灯没有改变。一位穿黑白格制服、肩章有3个力的警长不耐烦地等待在门边，他的汗下有棕黄短须，正是之前处理夏洛克·莫里亚蒂正当防卫案的那位警长。约尔根好像提过他的名字，发型警长。我明后天就可以去要回那10磅保释金了。他来做什么？军情9处派他找伊恩·赖特，或者通知我去什么地方暂避危险。疑惑之中，克莱恩握住了把手。位于贝克兰德西区的英蒂斯大使馆内，灯火通明，各种香水和酒液的味道伴随悠扬的旋律，向着每个角落扩散。这里正在举行一场舞会。贝克朗担任大使的这几年里，经常在使馆举行舞会，邀请鲁恩王国的银行家、大工厂主、大慈善家以及其他有名的富豪与大律师参与，并随机给某些次一级的商人机会。这样的氛围里，他会给客人们讲特里尔的繁华和开放，讲英蒂斯共和国已经不再由贵族主导，银行家、工厂主、律师等人群才是国家的主人，他们直接和间接包揽了大部分议席，
决定着国家政策的走向，享受着真正的自由，拥有崇高的地位。今天的贝克朗也在做类似的事情，端着酒杯，不断出现于各位宾客面前，似乎想以此证明他这个时间点在宴会上没有外出。应该已经拿到手稿了吧？从那位害怕得不断发抖的侦探处知道伊恩·赖特出现于白朗姆街的电报局后，我就在布置着一切，现在是收获的时候了。脸庞瘦削但很有味道的贝克朗喝了口血一般的奥尔米尔葡萄酒，向着阳台位置行去，打算吹一下夜晚的凉风。了解到伊恩发过电报后，作为资深的阴谋家和专业的情报人员，贝克朗敏锐地想到对方在联络上司的上司，于是赶紧让潜伏于福萨克帝国情报机关贝克兰德小组的双面间谍调查，得到了伊恩和组长约定的见面时间、地点和方式。之后，他装作没有这回事，继续派人在白朗姆街附近寻找伊恩，成功发现了对方，也引来了军情9处的阻击。按照他的布置，现场情报人员故意放跑了伊恩，以此让军情9处认为双方在同一起跑线上。麻痹住主要对手后，他抽调另外的没暴露的情报人员，埋伏伊恩和福萨克帝国那位组长，想在军情9处毫无察觉的情况下找到手稿，带出鲁恩王国。事情的进展原本如同他预料的一样顺利，可傍晚时分传回来的消息让他的心情变得异常沉重。军情9处的人竟然出现了，本该被瞒住的他们竟然出现了。有罗萨哥在，肯定不是占卜的因素，而且军情9处根本不擅长占卜，这说明我们内部有蛀虫啊！希望罗萨哥能抢先一步拿到手稿，交给阴影带走。贝克朗为了避嫌，故意组织了舞会，也就无法再干涉事情的进展，只能祈求下属得力。根据他的安排，罗萨哥得手后会立刻把物品转移给另外一位情报人员，之前从未被启用过的情报人员，然后罗萨哥将引开军情9处的人，并通过制造一些事端，持续干扰视线，为同伴吸引注意。这个过程里，贝克朗要求罗萨哥顺手干掉那个小侦探，如果不是他，事情根本不会被军情9处的人知道，一切将非常顺利。我与兹曼格党有关联的事情也不会暴露，也就不会被调回国内。他竟然没有逃跑，以为军情9处的人会一直保护着他，留在家里比逃跑更安全。贝克朗揉了下自己的脸庞，他已经收到命令，手稿对应的行动结束之后，就将情报相关的事情交给大使馆的1等武官，等待新大使上任交接。贝克朗相当舍不得这里，贝克兰德虽然天气差，污染重，但却是全世界最繁华的都市，没有之一。而且这里的小姐和夫人都较为保守，不是国内那些荡妇慢慢勾引他们上床，一点点除去他们的保守，是非常有成就感、非常让人迷恋的事情。可惜我要告别这些美丽的人儿了。贝克朗略感郁闷的想到，愈发怨恨那位敢反抗的小侦探。至于罗萨哥本身的安危问题，贝克朗一点也不担心，他相信对方只要愿意，只要没有被高序列强者锁定，想逃脱就能立刻逃脱，这是因为罗萨哥有特别的非凡能力。想着想着，贝克朗忽然眼睛一亮，看见未穿深红色长裙的年轻姑娘端着酒杯，站在阳台边缘。她有着秀丽的脸庞和文雅的气质，墨色的头发飘逸光滑，浅棕色的眼眸仿佛藏着许多话语。贝克朗当即走了过去，熟稔的和对方攀谈起来，了解到这位姑娘是个木材商人的女儿，叫做艾琳，她的父亲算不上太有钱，正竭力往上层钻营。借助英蒂斯大使的身份，贝克朗很快收获了艾琳倾慕的目光，共同跳了2场舞蹈后，两人的肢体动作也变得亲密起来。美丽的小姐，我想邀请你去我的房间品尝奥尔米尔葡萄酒。1286年的贝克朗暗示道。艾琳几乎没有犹豫就回答道。好的，两人离开舞会大厅，悄悄来到2楼，进入了贝克朗的房间，并让守卫远离，不要打扰。所谓1286年奥尔米尔葡萄酒还没出现，贝克朗就热情地将艾琳带到了床上。翻滚之间，艾琳并不算复杂的裙子掉落，她洁白的双臂搂住了对方，她的双手抓着贝克朗的肩胛位置，指甲和静脉忽然长出了黑色的、细细的、毛茸茸的蜘蛛脚。砰！艾琳的眼睛忽地微凸，口中泛出了白沫。贝克朗收回击中对方腹部的拳头，从床上站了起来，再没有刚才急匆匆的表现，一脸的冷酷。谁派你来的？贝克朗低沉问道。艾琳想要站起，却疼痛的难以成功，
眼神又惊恐又愕然。看到这位漂亮姑娘的表情，贝克朗笑笑道：“我确实很迷恋美丽的女士，但我自己也知道这个问题，所以每次面对美丽的女士时，我都特别小心说吧，是谁派你来的？不要想着忍耐，我非常擅长用火。”